跟室友约好周末去看画展，秋天第一份妆容献给大家，蹩脚的化妆师来啦。每一天早晨起来的第一件事就是要喝水啦。今天的早餐是 avocado toast 和 smoothie。 每个早晨的奶昔配料都不太一样，今天有菠萝、香蕉和菠菜，加一点雷打不动每天都要喝的 coco 粉，然后加一点水或者牛奶，就迎接新的一天吧。陪我的室友下来拿床垫，他在地上打地铺打了一周了，睡得腰都疼了，特别可怜。刚刚我们向多曼借了一个 cart， 然后把床垫拿了上来，拆了包装之后，现在还是个真空状态。室友去还 cart， 现在等他来开箱吧。在亚马逊买床垫，它都会这样的包装，就是真空的，然后呢给你卷好，这样你好方便拆卸，挺方便的，就不用自己就是很大一坨的那个床就搬回家，而且也比较安全卫生。我先用防晒，防晒是资生堂的小蓝瓶，用了很多罐了，感觉非常滋润，然后成膜也比较快，也比较薄，比较清润。我一般上防晒是先点再铺平，最好是一个方向的铺平，这样成膜的效果会更好一点。我一般我的粉底就是用这个粉霜，看我都快用完了，它很滋润很滋润，虽然遮瑕的能力不是很强，但是我很喜欢它给我的水透，还有感觉是自己的皮肤带出来的那种肌肤的光泽感，那种自然的感觉我很喜欢。所以我一般是先遮瑕，大面积遮瑕一遍，然后再涂一遍粉霜均匀一下肤色，最后再着重的瑕疵上遮瑕，我一般是这样的步骤。我用的是这个遮瑕，我叫Dermacol 这个牌子的肤色的颜色跟遮瑕的颜色应该是一个暗一个浅，我会让遮瑕在我的脸上待一段时间，让它牢牢的抓在我的肌肤里，打湿的海绵这样，就是轻轻的，不用把它涂得特别均匀，因为你之后还要上一层粉霜嘛，所以只是大面积的遮瑕一遍，不需要特别均匀，是我化妆的习惯。然后呢，涂一下我的粉霜，粉霜就涂一点点，它只是作为我均匀肤色的功能，所以就一点点就可以了。它的延展性也特别的强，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延展性，比如说我只弄这一点点，然后它的延展性它就是很润，然后很有光泽，就非常的自然的光泽感和肌肤感。先拍开，我一般画粉底会尽量避免白的粉底涂在我的脸留白的区域，因为我的脸比较宽然后比较圆，所以留白的地方比较多，我就会尽量的在中间用遮瑕和粉底提亮，然后我会用这个海绵的底部这样拍，然后细节就再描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会用这个遮瑕 IPSA 的遮瑕三色遮瑕盘，我都用铁皮了，然后我就会调一下我有瑕疵的地方的颜色。鼻头来一点，当高光了，眉尾来一点，当高光的用处吧。只用手会更好一点。
定妆喷雾，但是我会避免眼下，因为眼下我还没有遮瑕成功，但其他地方遮瑕成功了，所以我要遮一下，就这样遮。后边就是，因为我眉毛其实不需要填什么颜色，我眉毛其实挺粗的，挺颜色也挺深的，我就只需要画个眉尾，轻轻点。眉粉用的就是这个浅的颜色，然后呢，我就开始晕染我的泪沟的这个遮瑕了，把遮瑕的边缘晕开，然后呢，我就要开始画眼妆啦。先用这种打底的，我也是用铁皮了，打底色。把自己眼窝画出来，然后往上扬一点，下面扫一点，就 Kevin 的阴影，然后涂一点，更大面积的画，然后这样。一把晕染刷扫一下，用这种圆头的刷，然后蘸一点眼头下眼睑，就有点像下眼影了，之后再把下眼线往外晕开一点点，用 Tom Ford 这一盘 Honey 红色的这个部分，用这种圆头的刷，再一点圆头摩擦的地方，就会看起来特别一点点点打底色。这种红棕，但是巨大碧翠这盘的颜色太重了，我不太想那么重，就晕一点点。还是巨大碧翠这一盘，然后一个颜色，就手上蘸一点，我蘸到浅浅的那种。或者是 rosy 一点偏光一点的，我就这个颜色和这个颜色混合，在手上转一转，中间轻轻涂一点点，用这种尖尖的但是也是圆头的刷子涂一点 rosy 的那个颜色，玫瑰金的颜色，再下来就这样打亮一点点。我刚刚手机没电了，然后导致我现在画眼线的整个步骤都没有录出来。我现在已经要画这只眼睛的眼线了，这边的眼线其实我也是第一次尝试画这么夸张的，我试一下，翻车了也就是翻车了吧。这样感觉有点好像有点意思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清楚我画眼线的，双眼线画的比较飞，这一次后悔画一点下至，到的比较一点下面，好，一只眼睛就画完了。好累，好累啊！化妆，救命！这戴了美瞳的效果是不戴美瞳的效果。我的唇色比较深，所以我还是要用万能的遮瑕膏遮一下我的嘴巴，红棕调一点点的。在想这两个颜色涂什么，涂哪一个比较好？试试。我的妆容就完成了。
知道一会儿穿上衣服是什么样，纹个头发，一会儿见。终于打扮好了，然后我室友也打扮好了，我们准备出发。那我今天就带大家去看一看 MoMA 这个馆有没有什么很漂亮的地方可以拍照啊，一会儿见。这个是冰箱贴，我眼睛一花。